粉丝要求做这个海绵宝宝版小黄脸表情包冰箱贴，宝子说这已经是他第100次点菜了。你是认真的吗？既然如此，大圆子就麻溜的做起来吧。捏个圆不隆咚的小黄脸打底，再戳2个深邃的眼窝子，塞2颗白色粘土球压扁边，红色粘土搓细条包在上边做眼线，有了眼线的眼睛才会炯炯有神哟。现在来做它的瞳孔，塞进去压扁边，翘翘的鼻子夹在眼睛的中间，嘚嘚，还有那微笑时就会鼓起来的苹果肌。大大的嘴巴笑成一条线，标志性的2颗大门牙是凸在外面的，差点忘了给眼睛点上高光。简单的撸个热情的妆容，背面贴上小瓷，呜呼！萌萌哒的海绵宝宝版小黄脸表情包冰箱贴完成喽！喜欢的宝子记得给大圆打100分，哦耶！